你有没有这种经验？住进透天厝后，才发现墙壁超薄，连邻居讲电话都听得一清二楚。对，这不是你听错，之前有个屋主花了6万做隔音，结果隔壁小孩玩 Switch 的声音还是听得超清楚。啊，那不就钱白花了？因为透天的隔音本质是结构问题，像老房子的砖墙太薄，新成屋为了省成本，只做单层墙，结果隔音效果不佳。那要怎么补救呢？有几个方法，但要选对才不会浪费钱。1. 双层墙加空气层最有效，但会减少一些室内空间。2. 隔音棉加轻钢架，成本较低，但效果一般。3. 喷涂隔音漆，仅能降低回音，不能完全隔音。那预算不够怎么办？最简单的方法是摆家具，挂后窗帘，能减少声音反射。但如果真的很在意，做双层墙是最优的选择。看来买房前真的不能只看地点，住起来舒不舒服更重要。没错，想买卖适合自己的房子，记得找阿成。有房屋的任何问题，欢迎留言或私讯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开小铃铛。下次见，拜拜。